如果你们在的话，应该能记得昨天呢，最后的时候呢，我跟正正还有小杰，我说了一句话，我说，小杰，我也把他当成自己的孩子一样，因为他跟正正呢真的是，如亲兄弟一般，他们的感情很深，是不是？既然呢，我严武把这句话说出来了，那么我觉得呢，不能就是，空口无凭的，就这么一句话就完了，是不是？昨天呢，有的兄弟姐妹们应该记得，我给了正正一件礼物。是的。然后呢，因为昨天比较仓促，也是我严武想的不够细致，然后呢，今天同样的礼物，我也要送给小杰啊。我希望呢，两个孩子呢以后呢都能有靠山，而且在他们公司成立以后啊，都能风生水起，是不是？那个水为财，财源不断，好不好？好，严大哥，你能说出这句话，你做事儿，我跟你说，我老张佩服。也给鹏鹏一个山水牌，对，有的兄弟姐妹们已经打出来了啊。昨天确实是有点那个，严爸爸就拿了一个，然后没有给鹏鹏那个啥，今天给鹏鹏又补了一个。舒阿姨们，你就说严爸爸做的好不好？好，到位，美丽了，到位，舒阿姨们。我有一句话想送给你，周到，正正，真周到。希望在以后的道路上嘛，你们兄弟俩能并肩作战，然后呢，一起往山顶去攀爬。你们各自努力，一起努力，然后呢，顶峰相见，好不好？顶峰相见，哥。周到。那我就我给你恭敬不如从命了。舒阿姨们，这可是严爸爸给的，昨天的时候也是从严爸爸脖子上拿下来给小郭的，今天又给鹏鹏一个。舒阿姨们，我不能厚此薄彼啊，两兄弟都得有啊，都得有，两兄弟都得有啊。怎么说？这样吧，严叔叔，以表我的感谢之心，我呢给你来个拥抱吧，怎么样？好，哎呀，我们要，舒阿姨们，这个我严爸爸带的这个山水牌，昨天给大家上过一波了。对，你们还有没拍到的吗？我也想要。直播间叔叔阿姨，还有没拍到的吗？昨天已经给大家上了一波了。直播间叔叔阿姨，你们也想要，是不是好多也没拍到啊？是不是啊？严大哥，你看事情到这儿了，那你得想想办法呀。这可不是外人啊，这可都是咱家人啊。这样，我问一嘴，兄弟姐妹们，昨天呢这个山水牌，你们有没有想要？然后呢没拍到的，没拿到的，没拿到扣1吧。对，你们给我那就听瑶瑶的扣个1，好不好？扣个1，对，也方便我能统计看一下。对。还有一样还想要吧？人这顶上都打上了，很想要。这么漂亮的东西，我真的想跟叔叔阿姨炫耀一下，因为我朋友也有了。伯伯，你别这么炫耀，你这炫耀我有点吃醋了，跟你说。扣1的还不少嘞。这样挺多的。我看到了啊，兄弟姐妹们，既然呢还有想要的，还有喜欢的，那么呢，我觉得这个事儿。交给我老严，交给我严武，好不好？我去准备。瑶瑶，你这样，以你的方式，我不太懂，你给我这些兄弟姐妹们，行，你看看怎么给他，然后呢，山水牌我去准备，好不好？好嘞。严叔叔大气，严爸大气，感谢严叔叔。我希望所有的家人们，真的能陪伴着瑶瑶。跟正正，咱们呢一直走下去，一直开心。来吧，谢谢有你们还的陪伴。等啥呢？别光高兴，看看拍一下子。这个怎么一上就没有了呀？一上就没有了啊！19900，这个价格，这个，这样是不行的。咱们呢不能就说区别对待，是不是？是的。
就按照昨天的方式，好不好？行行，那个我知道那个。